今天带你们去喵可酱家看看他们家尖尖是怎么吃饭的。可卢卡来了，欢迎回家。这个是他家拆快递的狗，没有他喵可酱就没有办法拆快递了。这个是他家的尖尖，没有他喵可酱一家的猫猫狗狗都要饿肚子了。可卢卡呀，过来！来了，有你的快递，我的快递，踩。尖尖要开始拆猫粮了。阿飞和巴蒂176猫粮，这个可是全国销量第1的冻干双拼猫粮，每袋都有一大包的纯鸡肉冻干，独立包装就不怕酸败，每口都是鲜嫩酥脆。和之前的176不一样了，它升级了，现在不但有90%的动物原料，而且鲜肉添加比例更高了，所以营养更丰富，口感更上层。厉害的是他们自己建了个工厂，叫理想工厂，自己的工厂自己生产，从源头严控，品质更有保障。比如采用了真空喷涂工艺，让猫粮表面更加干爽不油腻，还升级了猫粮酶解技术，让猫粮的营养更好吸收。看我们家挖掘机咔咔就是猛炫，吃口性嘎嘎好，给可乐克亚偷一粒冻干，拜拜。